检查检查哪里受了伤。正准备包扎，你来了。可我没让你把我按到石头上。按你的时候，我没有觉得疼，就按了。别让我说谎，说着我又疼了。我去拾一些柴火。你过来。在这里等我。君，这是怎么了？世事荒凉了相思，我这又是怎么了？明明好像什么都想起来了。怎么帝君亲了我之后，我整个人又开始昏昏沉沉的？还是直接问帝君吧。坐过来，我帮你包扎伤口。我走不动。为什么走不动啊？受伤的又不是脚。
如果疼的话，你就说出来。嗯。疼。